假设目标函数 f of xy 等于 2x 减 y 减1，在 x 大于等于 0, y 大于等于 0, 3x 加 4y 减12小于等于 0, 5x 加 3y 减15小于等于0的条件限制之下，最大值呢是大 M, 最小值是小 m, 那么我们要来求最大及最小值。好，那我们呢先把这个条件呢先把它画出来。x 大于等于 0, y 大于等于0呢就是在第一象限。好，那第一条直线呢 ,3x,加 4y 减12等于 0, 我就可以画出两个点。令 y 等于0的时候 x 等于 4, 令 x 等于0的时候 y 等于 3, 好，所以40跟03这两个点我连出一条直线，就是 3x 加 4y 减12等于 0, 那原本的条件呢是有等于的，所以我们就画上实线。接着我们利用原点来判断，0加0减12等于负12，有没有小于等于 0? 有，所以原点的这半边呢是有包含的。好，再来 第四条直线 5x 加 3y 减15等于 0, 好，那我们一样找出两个点，令 y 等于0的时候呢 x 就等于 3, 令 x 等于0的时候 y 就等于 5, 所以我找到了30还有05这两个点。好，那我呢把这两个点直线连起来，我得到的这一条直线原点这半边有没有包含，0加0减15等于负15，负15有没有小于等于 0? 有，所以呢原点的这半边是有包含的，还有我们的第一象限的这个条件，所以我就可以得到我们的区域呢就是斜线的这个部分。好，这个部分呢有四个顶点， O 点、 A 点、 B 点跟 C 点，A 跟 C 跟 O 呢我们都有了，我们现在要的是 B 点， B 点我们就必须要解连立。好，那这 5x 加 3y 跟 3x 加 4y 呢，我把这个当作第二式。好，第二式的部分第一式的部分呢我就乘上 5, 所以就是 15x 加 20y 减60等于 0, 好，那第二式呢我要乘上 3, 所以 15x加 9y 减45等于 0, 好，这个第三式减掉第四式，所以 11y 减多少 ?15 等于 0, 所以我的 y 值就等于11分之15。好，带回去我们的第一式 ,3x 加上 4y, 所以就是11分之60再减掉 12, 好 ,12 呢我就写成11分之132。好，所以我的 3x 呢就等于11分之72，所以 x 呢约分之后就等于11分之24。好，所以我 B 点的坐标呢就是11分之24逗点11分之5。好了，四个顶点都有了，我们就可以带进去我们的目标函数当中。好，目标函数 f of xy 呢就等于 2x 减 y 减1。好，第一个点呢就是我们的 O 点 00, 所以0减0减1就等于负 1, 再来 A 点呢是 30, 我们带进来326减0再减 1, 所以得到5。好，那再来 B 点呢 ,11 分之24逗点11分之15。好，带进去我们的直线呢就是11分之48减掉11分之15再减 1,所以就减掉11分之11。好，这样是多少？15跟11加起来是26嘛，所以48减掉26就等于22，所以这个约分之后就可以得到2。再来最后一个点是03，好，一样带进来0减3再减 1, 所以得到负4。好，那从我们所带进去的四个顶点当中，我们就可以知道我们的最大值是多少？是5。那最小值呢是这个负4。好，所以我们这一题的答案呢就要选择 C。